终于要拍电车啦，有改名叫电车爹好。大家好，我是苹果爹。那我们今天呢要来开箱我们第一台电车，那也是我现在想要去购买电车，然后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尝试不同车款的一个过程。那像因为电动车的市场呢，他们从传统的燃油这个动力转成电池的这个动力后，那其实除了这个基本的改变之外呢，他们其实在很多车款的设计上面也是从他们心脏开始向外面改变。那以我本身就是一个很爱好3C 的人来说呢，我反而对现在新款的电动车更有兴趣了。那我在挑选车款的时候，有3点是我最在意的。第一点呢，就是车子的安全性哦。那我其实在买车前都一定会去看他们的 crash test， 那他们就会把他们的车子啊送到一些机构去做不同可能发生车祸角度的这些测试啊，这个是在我买车前一定会去看的地方。可当然现在车子也越做越聪明，他们本身就有一个小电脑在里面，所以很多这种主动式的安全系统啊，或是被动式的安全系统，其实也是非常的重要。他们在我们平常开车行车的时候，可以对安全性有非常多的提升。车子是用来载自己跟家人的嘛，所以当然安全性的部分我也会非常的在意。那第二点呢，就是它的车机还有它的音响系统。那我们开车有很多时间是坐在车子里面，那如果说它的音响系统很好啊，这点可能很多人不一定那么在意，可是我非常在意听音乐的时候感受是怎么样。那再就它的车机系统，那这边车机系统我比较在意说它的心脏是不是有一些智能系统绑定在里面，所以可能在一些地图的图资上面啊，一些它的资料库上面，让我可以很方便的去操作它。那甚至可能不用手动，可能用语音助理方面直接跟它去做沟通。那这一点是我非常在意。那第3点就是车内的舒适性啊，既然我们都是坐在车里面嘛，所以可能车子座椅啊，它里面的内装啊，或者是你放行李的空间，这些也是我非常在意的点。那我们今天要开箱的这台车也是纯电的车，可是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会想要去试驾它。除了它满足以上我讲到的几点之外呢，它的车机系统有一个非常大的革命性改变后。那一般我们的了解啦，就是可能车机系统会有 Android Auto 啊，或者是 CarPlay， 那这一些它的概念比较像是你的手机还是它的心脏，所以你要用可能有线啊或无线插上去之后，它这一些所谓的资料库才会上传到你的车里面。那今天这一台我觉得它很特别，就是说它直接把 Google 的行车的作业系统放在这台车里面，那意思说它从心脏就是从 Google 为这台车直接去开发的，所以像非常多的图资系统，基本上你只要绑定你的 Google 账号，你平常在使用 Google 地图上面的任何资讯都直接在这台车子里面。那也因为这样新的设计非常合我这个科技爱好者的胃口，那我们今天就来带大家实际去体验开箱这台车吧。那我们今天要试驾这台呢，就是 Volvo 的 XC40 Recharge。那这台也是一台纯电车后，那这个外观啊，还有内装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其实非常非常的漂亮。那其实算是小型休旅车里面纯电车非常少的一个款式。以一个3C 狂热者来说，我最有感兴趣的就是它里面这个 Google 的车机系统后。那我们来大概体验一下、操控一下，跟大家讲说为什么其实这样的车机系统跟一般的 Android Auto 或是 Apple CarPlay 其实有蛮大的差距。那其实在上面嘛，我就直接绑定我自己的Google 账号，那这样我平常像我自己本身是用 Google 的地图，把我所有的图资啊、所有喜欢去的地点啊、餐厅什么都存在上面的时候，那我这样只要在我绑定账号里面直接点到地图里面，上面所有我先前有记录下来的地点都已经在上面，那我就可以直接找到一个我现在喜欢去的餐厅，直接点下去，我不用在任何的输入，不用在任何的语音搜寻，它就直接出现，那我就直接按开始就可以直接导航。那因为它上面就是直接使用 Google 的地图系统，所以所有的这个行车状况啊，还有路面有没有塞车啊，有没有什么任何的状况，也是完全跟 Google Map 就是同步的显示。那另外呢，如果你今天完全就是不想要触控，你也可以直接讲 Hey Google， 然后它就可以开启它的语音系统。那我来显示给大家看一下 ，Hey Google, take me to Taipei 101。Navigating to Taipei 101 Observatory。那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反应是超级快的？然后上面所有的路况啊、路程啊、中间的塞车的状况都会显示得非常清楚。那甚至像我们习惯用 Google 的地图，它可能有不同的路线的这些建议后，也可以完全显示在上面。那你要去操控它的这个感觉也是非常的直觉，就跟手机上面的 Google Map 一模一样。那现在呢，这个系统因为它还是非常新，所以它只有支援英文，可是它再来会有软体更新，然后就有中文。那我讲的英文是讲说英文这个语音
音助理去沟通的部分，可是它其实整个界面都已经有中文化了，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倒是还好。那应该未来的软体更新就可以改善这一点。那另外呢，因为它本身就已经是 Google 的作业系统，所以你在这边选它的 App 的时候，它上面就直接有 Google Play Store 的商店在里面。那这边界面也是全部都中文化都有啦。那你就可以去里面去找，像我可能想要听串流音乐，我可以去听 Spotify， 那我就点 Spotify 可以去下载。那或者像有 Amazon Music 啊，或者是你喜欢用 YouTube Music 的话，也可以直接在上面下载。那下载它使用的方式基本上就跟手机上一样，你就点下这个 App， 因为我已经绑定我 Google 账号了嘛，所以我进到 YouTube Music 的时候就可以直接选择我刚刚绑定的账号。那这个部分呢，也会随着软体更新或者有更多商家资源，会有越来越多的 App 在上面可以使用。那再来呢，如果你要远端启动汽车或是查询它的充电状况，比如说像台北现在今天天气还蛮热的，如果我今天停在外面，我想要远端先开启冷气的话，你只要下载 Volvo Car App， 它就可以从远端的去开启去做这些操控。那或者是像我可能在饭店在充电啊，我想要看到说我现在充电的状况怎么样，充到几%，然后可能还要多久才充完，我也可以直接开启 Volvo App 去看它现在车子状况是怎么样。所以上面其实可以设定的东西非常多啦，像是监控的时候，你就可以先预设说，如果在电量偏低的时候，它就可以自动开启充电，所以你就不用怕你今天可能要出门的时候，你可能车子是没有电的状况。那我们最后来提到，我们刚刚有讲到这个 OTA， 就是它可以远端的软体更新后，那其实本身车里面就已经有连线，可以去联网这些，所以只要它一有新的软体推出来，它就会进行更新，所以就很像你用苹果手机用 iPhone 一样，你可能今天睡觉起来，然后它就已经软体更新完了，就像是一台新的车子，里面就有很多新的系统在里面。那其实每一次的软体更新，它也会跟你讲说，这次的软体更新它增加什么新功能。那这个部分并不只是车机系统或是 Google 的系统，因为我刚刚有讲到嘛，因为 Google 的这个车机系统是完全绑在车里面，它连这个冷气啊、这些导航啊什么，或是车子的车况，它都随时可以去监控的状况下，所以也会随着这个软体更新 ，Google 可以更深入去操控这台车的设定方面，或是在语音助理上面可以更深入去操控车子的地方，也一样会随着增加。那以我这种很喜欢3C 的人来说呢，我自己是非常喜欢这样的系统。OK， 好，那我们再来开个几天，再跟大家分享我们这个整个试驾的心得啊，或者说可能你从油车转换到电车的，你要充电这些过程，是不是有些不容易习惯的地方？那这些在我们实际开完几天之后再跟大家分享吧。好啊，那我试驾到现在应该有5天左右吧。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些心得啊，可能有人想要从油车转换到电车的人，你们可以参考一下这些想法。首先先讲这一台的一些优点。那我觉得就是在我开它的时候，我觉得它在这个学习的曲线来讲，从油车转换到电车算是几乎没有。因为 Volvo 本身也是做车子做很久了。举一个例啊，像是这些辅助驾驶系统那它的辅助驾驶系统跟我先前开过一些其他车比起来，它算是非常没有侵略性的这种感觉。就是说我可能在一路上开隧道的时候啊，又有小塞车啊，走走停停的时候，它的这些对于车距车道的监测啊，还有它可能会调整你的方向啊，还有这些慢慢减速再慢慢加速，整个过程是非常非常的平顺。那毕竟他们可能在这一块本身就很成熟啊，所以开到现在我算是非常的喜欢。那既然我们讲到驾驭上的体验还有操控这一部分，然后它的加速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快。那同时呢，在它的这个电门，就我们俗称的油门嘛，它有2种模式可以让你选择。那如果你是习惯一般本来油车这种，你一放开油门，它就会慢慢缓慢的前进啊，然后你需要去踩刹车这种模式，它有。那另外，如果你要像一般的电车单踏版的模式你今天可能是你要踩下去的时候才会向前进，那你放开的时候，它就会自己刹车跟回冲。那这个模式也是有。那我有测试那个模式，在我下山啊，还有开一些路段的时候，其实大概3-5分钟你就能马上去习惯这种模式啊。那再来我们就讲到这个 Google 的系统，它配对非常的方便。那像我即使是 iPhone 使用者，我也是上去我一选要登录的话，它就说你 iPhone 使用者你就扫描一个 code， 然后就可以在我手机上面直接做登录，所以算是整个体验非常的快速。那因为你这个车载这个车机的系统是绑定你 Google 的账户嘛，所以你今天家里如果有2-3个人要开这台车的话，可能每一个人在 Google 地图里面他们喜欢去的餐厅喜欢去的地点都不太一样。那这种时候你又不会说反复一直输入啊，大家要慢慢去加你自己喜欢的点，只要切换账号换不一样的驾驶者，你所有的资讯就直接在上面。那这个是跟着你的账号走，所以其实光这一点就跟很多其他的设计系统有非常大的差距。你基本上就把它想象成一台电脑，家里可能有3个使用者，那你做使用者切换，你就自己资料全部在上面。那因为它是绑定账号嘛，所以它也不是说一定要绑定你的
手机。即使你今天忘了带手机，你的账号是绑定在上面，所有的资讯都还是在上面可以找得到。那另外呢，我很喜欢它的驾驶座就前面驾驶舱这个仪表板这边直接显示 Google 的地图。这一点其实也跟一般我市面上讲说，有时候可能会是 Android Auto 啊、CarPlay 啊，或者跟车机本身的系统在相互打架的这个现象就完全没有。如果说今天副驾可能想要去换音乐啊，或下载不一样的 App 或试不一样的 App 的话，那也不会影响到我现在在驾驶所看到的这个导航地图。那其实 Volvo 也算是第一家跟 Google 合作，把 Google 植入这个中央系统。这个部分呢，就让我想到说，如果我们今天去期待任何可能车子的开发商每一个都去开发自己的系统的话，那我们先不要说啦，这些很多汽车硬体厂商本身就也不是软体开发商。那像市面上像是3大作业系统嘛，你说微软啊、苹果啊，还有 Google 来讲，如果长远看来的话，我会觉得说，如果今天是这个大型开发商，像是 Google 他们所开发的这个汽车作业系统，而不是说每个车厂都去开发自己的作业系统，那有时候可能过了也不用说1-2年啊，它可能就是明年出一个新的车款，今年的车款就不一定会去更新。那我觉得相对来讲是 Google 这种大型的开发商所做的，你就比较不用去担心这一点。那它里面的功能也会随着未来有不断的软体更新而去增加。那最后我们就来讲到所谓这个充电这个里程焦虑，就从油车转换到电车，现在转换成变成要用充电的方式，会不会有点不太习惯？一开始我其实有点担心，就是我也是跟大家一样，我可能手上也没有任何充电系统啊、充电软体所下载的 App， 所以我也是全部从零开始。可是其实非常非常的简单，它有很多不同的 App 可以让你去找，说什么地方有充电桩。但我发现，其实 Volvo 这台车他们所用的这个充电规格是蛮大众化，所以基本上在我现在找到任何的第三方的充电桩都可以直接跟它配合，那就是有慢充跟快充的这些差距。那这个部分算是减少了我一开始对于电车啊这些在长期行驶下来会有一些里程焦虑或不方便这一点，就真的去改变我的想法。那其实我们也刚好在台湾，整个台湾也不是多大，我个人觉得以一般人的使用行车习惯，应该不会有什么里程不够或里程焦虑的问题啦。那即使是很快要充个电，你找个快充，也是你可能上个厕所啊或者休息一下的时间，它就能充到你需要的里程数，那甚至是充满。那所以以我自己体验下来，我觉得这个真的不太需要去担心。好啊，那今天就是大致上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开始在体验电动车，然后想要购买电动车的这个过程。那如果你们大家有什么想要分享啊、想要讨论或者什么问题的话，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咯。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我是努力，我们下次影片见，拜。